公园小天鹅不知所踪，监控锁定两名可疑男子，逃逸时所乘电瓶车使其露马脚。后备箱是一个送餐公司的快递箱，那么我们就跟踪下去。是普通窃案还是非法猎杀珍贵野生动物？失窃天鹅是否属于国家二级保护动物？如果这个盗窃对象购得成野生动物的话，那么案件的性质就变了。两名嫌疑人为何只批捕一人？协助犯罪又该如何定罪？今天认定它是一种掩饰隐瞒犯罪所得，要用这个罪名来规制的。您正在收看的是法治在线。大家中午好，欢迎收看法治在线。今天的法治故事是从一起天鹅失窃案展开的。看似简单的案情中，当事的两人却只有一人被批捕，那如何定性更是曲折不断。这起简单而又曲折的案件也在悄悄地检验着作为司法改革最前沿的上海公检法最新办案系统。春寒料峭，四月的上海最低温度还在十几度，尤其夜里凉意更甚。四月二十号这一天，阵雨过后，地面还有些湿滑，却有人难掩心中的贪婪之意，将罪恶之手伸向了徐家汇公园。这是徐家汇公园的一处监控拍下的画面，凌晨一点十七分，一名男子拿着手电筒出现在画面里，四处查看后，坐在了路口一角的长椅上。七分钟后，又有两名男子出现在画面里，两人在公园里待了两三分钟后就离开了。随后，坐在长椅上的男子起来四处看了一下，也消失在监控中。而就在这看似平静的十几分钟里，已经发生了一起让周边群众非常气愤的案件。就没想到有人会这个动这个小天鹅的主意，因为这个不管是大人小孩，来到咱们汇金湖的天鹅是一个景观的。都比较喜欢它。原来多年前一对黑天鹅迁徙到这里后就没有离开，在徐家汇公园栖息繁衍，现在的五只黑天鹅都是他们的后代。然而其中一只小天鹅却突然失踪了，保安人员找了几个小时后并没有找到失踪的小天鹅，于是赶紧报了警。这起案件随后就被录入到警方最新的办案系统中。这套新系统不再是警方一家在用的独立系统，而是服务于公检法三家，整个司法流程的案件信息都将在这一个系统里运转，确保侦查终结、审查起诉阶段的办案证据标准符合法定定案标准，切实防止冤假错案的产生。那我们这个系统将这些标准呢，转化为校验点，形成了校验的规则体系。比如说，针对被告人供述，我们的系统就设定了必须要有两名以上的侦查员进行讯问。犯罪的嫌疑人或者被告人送看守所以后，应当在看守所进行等等六个方面的校验点。那么这就从最大限度上规范了证据的收集和固定。这套新系统被称为206系统，全称上海刑事案件智能辅助办案系统。在对上海几万份刑事案件的卷宗文书数据进行学习后，这个以大数据、云计算和人工智能为技术内核的系统已经具备了初步的证据信息抓取、校验和逻辑分析能力。我们构建的这个盗窃模型里面，我们把这个模型呢分成六个环节，那个每一个环节下面呢都有需要查证的事实，那么每一项需要查证的事实项下都需要公安收集相互印证的证据，那么我们这个证据的模型就提示公安，你在侦查阶段你应当查证哪些事实，应当收集哪些证据。那么这在我们盗窃的模型构建当中形成了一个证据链条。作为206系统指引的重要证据之一，也是破案的关键之一，公园的监控录像很快被找到。幸运的是，监控也拍下了犯罪嫌疑人作案的画面。原来监控中开始拿着手电筒的男子就是保安人员，保安人员例行巡查发现小天鹅在路边休息，没有异常，就到了长椅上休息。凌晨一点二十四分出现的这两名男子就是嫌疑人，两人走进公园后在路口停顿了一下，似乎是看到了小天鹅，随后就继续朝公园里面走去，
不过很快他们就折返了回来，一名男子走在前面朝公园外走去，另一名男子则悄悄地走到小天鹅身边，趁小天鹅不注意，一把将小天鹅抓了起来，抱在怀中，迅速离开了公园。从小人工喂，所以说它跟人相对来说比较亲一点，比较亲一点，所以说它也没有怎么挣扎。这两名男子到底是谁？他们又为什么要偷小天鹅呢？怎么才能找到他们呢？因为公园的监控录像是黑白的，而且离得比较远，所以说拍摄的效果不是很清晰。不过，民警沿着两名男子逃离的方向调阅了路面监控，是根据路面的监控，看到这两名嫌疑人啊逃离现场的时候，骑着是一辆电瓶车，然后呢后备箱是一个送餐公司的快递箱，那么我们就跟踪下去了，最后在辖区发现了一个门洞下面有好几辆这样的车子。经过调查，民警在这栋楼内发现有一个送餐人员群租的房子。犯罪嫌疑人会在这些人中间吗？经过讯问，虽然没有人承认偷天鹅的行为，不过却提供了另外一个情况。其中有几名送餐公司的员工呢，就向我们侦查员反映了一个情况，就是他们第二天曾经吃过一只鹅，是不是黑天鹅他们不能确定，但是呢前一天晚上呢确实看到有寝室里面有其他员工呢在杀这么一只鹅。送餐公司员工反映的情况似乎印证了民警的调查方向，那么这个杀鹅的员工会不会就是偷小天鹅的人呢？他一开始也是不承认的，一开始也是不承认，但是因为他已经知道我们公安机关应该掌握了一定的证据，才会把他叫到派出所来的，是吧？他自己虽然主动过来，但是心理负担肯定很大，他自己心里也没有底啊，因为我们直接告诉他这黑天鹅有可能是保护动物，所以他心里没底。最后呢还是经过这个思想斗争啊，包括在我们给他看了这个视频资料以后他觉得还是承认吧，因为那个一直到就是进小区的时候的监控录像呢，有一张比较明显的照片是他正面照，这个他看到这张照片之后呢就缴械投降了。犯罪嫌疑人名叫周可可，也就是他一把抓起了小天鹅带离了公园。随后监控中和周可可一起的另一名男子王某也被抓获。可能有些人会觉得偷只天鹅能有多大问题，不过事实并非如此，因为周可可两人涉嫌的可能不仅仅是盗窃罪，还有可能涉嫌非法捕猎、杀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罪名的不同意味着刑法的轻重不同，如何准确定罪就对证据的搜集提出了很高的要求，而这一点206系统早就已经给民警们做出了提示。偷窃小天鹅这样的案件适用的就是206系统中的盗窃模型，系统可以及时告诉办案人员这一类案件应当查证哪些事实，应当收集哪些证据。那么盗窃犯罪呢，它根据这个盗窃证据的结构的不同以及查证事实的繁简的程度，我们又把它分为这个当场抓获型盗窃犯罪、重要线索型的盗窃犯罪、网络犯罪的盗窃犯罪，那么另外就是根据查证事实的繁简的不同又设置了一个认罪认罚型的盗窃犯罪模型。那么这四类模型当中，他对公安收集证据的要求是不一样的，那么这就是我们在制定证据标准的时候它是一个分类指引的作用。分类指引、分阶段指引、多层次指引，对证据收集、固定、保存及审查判断进行全程指引规范，可以有效避免办案人员个人经验上的局限性、差异性和主观性。为了保证系统的科学性和精确度，系统后台还内嵌了1000多条证据校验数据模型，其中像小天鹅这个案件就会因为盗窃对象的特殊性增加一些特别的提示。在这个指引的第25条，它会提示我们办案人员需要对这个犯罪事实收集的基本证据比如监控录像犯罪嫌疑人的供述、被害人陈述查证这个赃物以及价格鉴定。但是
因为这个案件它盗窃的对象比较特殊，在这个证据指引的第18条当中显示了啊，盗窃对象是动植物的，它有可能构成非法捕猎、杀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这样一个罪名。如果这个盗窃对象构得成野生动物的话，那么案件的性质就变了。案发后，徐家汇公园曾向警方提交了一份情况说明，说明中提到黑天鹅是国家2级保护动物。黑天鹅这个东西它并不是我们本土的，它来自于澳大利亚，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外来物种。然后他们提供的这个证据材料呢，上面显示呢，在国际上呢它属于保护动物，然后我国呢作为这个参照这个标准呢，把它定为2级保护动物，提交了这么一个证明，所以我们怀疑这个罪名会不会变成这个捕猎野生保护动物了。那么这只被偷的小天鹅到底应该如何界定？公园的这份情况说明到底有没有效呢？当时如果是按照这个捕猎杀害濒危野生保护动物的话，那206就提示你首先要有一个有资质的鉴定。有资质的证据，这就要求警方要对被偷的小天鹅进行司法鉴定。所以我们就聘请了这个华师大，设在华师大下面的这个上海野生动植物保护鉴定中心呢，去做了一个鉴定。它鉴定的呢，其实是种类鉴定，也就是这只被吃掉的鹅的种类，它到底是不是黑天鹅，而不是这只黑天鹅是不是保护动物。然而小天鹅已经被杀害，无法找到，那么如何对这种证据灭失的情况进行鉴定呢？证据肯定是灭失了，那没有一个那个就是那个物证，那所以呢我们只能那个走访了徐家汇公园这只黑天鹅的那个管理人员，他提供了呢这只黑天鹅从出生一直到被盗走的那一天的这个成长记录，包括这个从孵化开始的一些照片资料。这些材料可以证实小天鹅从小到大的成长经历，而更有说服力的是小天鹅的父母就在公园内。通过这些材料及对小天鹅父母的鉴定，鉴定中心认为被偷的小天鹅就是属于黑天鹅这个物种，下一步要确定的就是黑天鹅属不属于国家保护动物。当时因为这个黑天鹅是外来物种，原产地澳大利亚嘛，那么我国的保护动物的名录上面呢并没有这么一个种类，除了我国自己本土的保护动物以外，国际上的那些我们按照这个国际公约它这个名录进行一个参照，在国际名录上呢，那么我们也参照一下，就作为我国的保护动物。之前公园出具的情况说明也依据的是这个公约，那么鉴定中心的结果是不是和那份情况说明一样呢？上海野生动物保护站就去查阅了最新一期的这个国际上的这个保护动物名录，发现呢在案发前没多久，也就几个月的时间，那国际上这个开了这么一个野生动物这个名录的会议就是把这个黑天鹅从这个名录上面去除了。原来黑天鹅已经从国际上的保护动物名录里去除了，而由于时间很短，国内还没有更新，这也就是为什么公园会认为黑天鹅是2级保护动物了。我们肯定要按照它作案时间来确定一下，在这个作案时间的时候到底黑天鹅是不是还在名录上，结果是已经在名录上没有了，所以它就不能作为一个保护动物去参照了。那么因此这个案件的性质就可以定下来，就变成了一个普通的盗窃。所以我们要对盗窃案件的那个被盗物品进行一个价格的鉴定。那接下来经过鉴定，小天鹅被认定价格为1666元。对小天鹅的鉴定完成后，公安机关依法将案件移交检察机关。然而当事的两名男子，公安机关却只批捕了一个人，另一个人则被取保候审，那这是为什么呢？原来犯罪嫌疑人周可可承认了偷天鹅的事实，但是另一名男子王某却称自己并没有参与偷盗。周可可偷天鹅的时候他并不清楚，最终公安机关没有对他提请批捕，而这些都被完整的记录到了206系统里。批捕呢就只有7天时间嘛，你忙的时候有的时候脑子转来转去的时候呢，有的时候漏了证据，心里面都不清楚，这个时候206就会提醒你。
哪几个证据没出现，啊，他就会告诉你，在这个地方你就提示，哦，你知道，这个其实这种证据啊，在我们全面评判这个证据规格，建立这个检察官内信这种确认的时候啊，非常重要。对于公安机关只提请批捕了一个人，206系统主动提示了检察官，那么检察官又会如何判断呢？检察官首先对作案动机进行了分析。因为他们俩出来的时候呢，商量好呢是到徐家汇公园里边呢，想偷捞点鱼，因为那天酒喝多了，所以呢晚上呢发热，他说他睡不着觉，所以晚上两人就一起出来了。出来以后呢，没想到到了河面以后，有保安在那地方拿那个手电一闪一闪的，所以呢就没敢再偷鱼了。没有偷成鱼的周可可和王某为何会将目标对准小天鹅呢？返回的过程里边呢，我们亲眼的能看到他俩是一前一后上来的，就从湖畔的地方慢慢走上，走到那个主干道上面来的。然后呢，这个否认的这个人呢是走在前面，作案那个人呢是走在后面。然后呢，监控里面显示呢，是走后面的人呢突然一下子抱了一个鹅出来了，那确实黑通通的啊，我们也不是当时是看不清楚，肯定是抱了一个动物跑出来。监控里看到呢，这个抱的过程呢，这个天鹅呢在挣扎，然后呢，这个挣扎的过程里边呢，从他怀里边还掉出来了。掉出来以后呢，他又上去，又把那个天鹅抱走，然后呢就追前面的人。监控录像与审讯笔录的结合，让检察官有了初步的分析结果，那就是偷小天鹅是临时起意。从这个里边呢，我当时在判断呢，他应该是一个临时起意，不是商量好的。你说他的有一个共同预谋呢，说证据上面呢还是这个是难以证明的，再加上他自己不承认，那么我们当时呢就按照相关的这个证据的证明规则，我们采信了前面的这一个人的辩解，就认定他呢这个关于这个临时呢就这个捕和抓这个天鹅的时候呢，前面走在前面的这个人呢是没有参与。虽然按照检察官的分析，犯罪嫌疑人王某没有参与对小天鹅的抓捕，但是卷宗显示两人出了公园后是王某骑着电动车载着周可可离开的现场，那这算不算王某协助周可可犯罪呢？那么到底应该怎么评价呢？如果把它认定为是一种盗窃行为的话，那么走在后面的人他就是等于偷了一样东西，那么前面的人呢载着这个偷了东西的人呢离开现场，按照刑法里边呢要认定他呢是这个转移赃物的，那么按照这个罪名呢，他应该认定他是一种那个隐瞒掩饰隐瞒犯罪所得，要用这个罪名呢来归制的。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现在两高的司法解释里边，掩饰隐瞒犯罪所得的起刑点是要5000块钱以上，那么我们当时就判断这个小天鹅他的估价，那么那您明显的就达不到这个什么掩饰隐瞒犯罪所得的他的这个起刑点的。经过分析，检察官认为公安机关对王某采取取保候审的措施是适当的。公诉机关将案件起诉至上海市徐汇区人民法院。那现在看来，这起盗窃案件似乎并不复杂，然而在当时庭审却并不简单，法庭还依法请鉴定人出庭作证，这又是为什么呢？在206系统的帮助下，通过对电子证据的审查，法官认为应该在法庭上对小天鹅的物种及价格问题调查清楚。为了查清本案的争议焦点，我们通知了鉴定人出庭。鉴定人出庭主要是围绕这个本案所涉案的黑天鹅是否属于珍贵濒危野生动物，以及黑天鹅的价格问题进行说明。在本案中，鉴定人根据相关的法律法规，认定黑天鹅不属于国家二级保护动物。在法庭上，鉴定人解释了是如何给小天鹅估算出的1666元的市场价格。五单位工作人员通过实地采价、电话采价，对5家禽类养殖公司进行市场调查，调查与涉案标的物出生日期接近的黑天鹅的价格。最终去除一个最高价，去除一个最低价，采用三份中间价的平均，价格为1666元。
庭审最后，被告人周可可做了最后陈述。我愿意对我所造成的损失进行赔偿，然后我还是很希望去那边做好一段时间义工，作为我个人的补偿。经过合议，法庭当庭作出宣判。被告人周可可犯盗窃罪，判处拘6个月，并处罚金人民币1000元。从发案到判决，整个案件信息都在206系统中流转。人工智能搭建的数据模型相当于编制了一组细密的筛子，过滤掉可能导致冤错结果的风险点，切实保障刑事案件侦查、起诉、审判符合刑事诉讼法的要求。您正在收看的是法治在线。日前，公安部发布了第二期全国公安楷模名单，其中缉毒警察李刘华被授予全国公安二级英模称号。李刘华长期坚守禁毒一线，与各色穷凶极恶的贩毒分子展开生死较量。在云南省漫长的边境线上，缉毒警察与毒贩的交锋从未停止。青龙场镇位于云南省玉溪市境内的崇山峻岭中，是连通金三角地区和我国内省的重要通道，也是各色穷凶极恶的毒贩分子铤而走险的必经之地。李刘华和他的战友们在这里坚守了整整9年。那天我们发现禁毒可疑案，但没有发现毒品。我想这是一起人货分离的贩毒活动。想到这，我就马上带领一名战友假扮村民上了山。当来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我们发现一团黑影，我就过去跟他说：“老乡，干嘛呢？”话音未落，他警觉地把手摁在他的背包上。这时候我们来不及思索，飞一般的扑上去，就将这个男子牢牢控制。再看包里全是毒品，重达15公斤，在毒品的上面是一只随手可及已经上了膛的知识产权。贩毒分子都是亡命之徒，很多毒贩随身携带枪支，他们的运毒方式也越来越隐蔽。为了应对日益猖獗的藏毒运毒情况，李刘华一直未停止学习研究。第一是我们翻阅了大量的书籍，从网上查阅了国内外很多典型的案例，从中吸收了很多的经验和教训。第二是我们善用这些经验，了解贩毒人员的藏毒方式和贩毒路线等特点。李刘华执勤时所在的青龙场警务站每年查获300公斤毒品，9年来，流动警务站共查获14起武装持枪贩毒案，缴获制式手枪14支，子弹347发。在17次持枪对峙中，警务站无一名干警负伤。这座小小的警务站常年位居全国毒品检查站前3名，成为守护边境、切断毒品进境的一柄利刃。好的，感谢收看今天的法治在线，稍后的新闻频道为您播出新闻直播节目。